之前我们就见过老外把水宝宝装在了一个气球当中，然后放在了一个水缸里，一下子就把气球给扎破了，水宝宝都从里面散了出来，落到了水里，看起来也是非常的漂亮。接下来又准备了一些金属铝，慢慢的金属铝全都融化了，然后把铝水倒进了水宝宝当中，水宝宝一下子就沸腾了起来，好像在里面出现了一些气泡，并且产生了大量的蒸汽，里面的铝也已经凝固了，变成了一整块。都见过粉碎机的威力，老外把各种东西放到粉碎机当中，没有不被搅碎的，又拿来了一大瓶水宝宝放进了粉碎机里，瓶子被慢慢的吞了进去，水宝宝也都从瓶口飞了出来。接下来又准备了一大气球的水宝宝，把气球放进粉碎机当中，气球一下子就裂开了，里面的水宝宝瞬间就铺满了整个粉碎机，随着粉碎机的旋转，水宝宝也在不停的抖动着，慢慢的，里面的水宝宝也越来越小，全都被粉碎机给吞了进去。吞进去的水宝宝从下面全都露了出来，就好像是下雨一样。但是发现下面的水宝宝似乎没有受到影响，看起来还非常的完整。像这种实验还是具有一定的危险性，大家可千万不要模仿啊。